6月的滨海市，盛夏的热浪裹挟着潮湿的海风，肆无忌惮地席卷着整座城市。毒辣的日光悬在澄澈的天际，烤得柏油路面微微发烫，空气里浮动着燥热的气息，混着街边绿植的青涩味道，是独属于南方盛夏的浓烈与喧嚣。机场高速上，车流如织，首尾相连的车灯汇成绵延的长河。车窗半开，滚烫的风灌进车厢，拂过陆晨轮廓分明的侧脸。他双手稳稳搭在方向盘上，骨节分明的手指微微收紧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紧绷。这辆普通的黑色出租车是他10年来最忠实的伙伴，日复一日穿梭在城市的大街小巷，平凡、朴素，毫不起眼，就像他这10年的人生，褪去了所有年少锋芒，只剩下平淡且枯燥的烟火谋生。10年了，整整3650个日夜，足够让懵懂青涩的少年褪去一身莽撞，磨平张扬的棱角，把曾经意气风发、眼底藏光的少年熬成如今沉稳内敛、寡言沉默的成年人。岁月从不会声嘶力竭，却足以悄无声息地改变一个人的所有模样。道路两侧的法国梧桐长势繁茂，层层叠叠的翠绿枝叶遮天蔽日，在路面上投下斑驳错落的光影。风一吹，枝叶轻轻摇晃，细碎的日光透过叶隙洒落，明明灭灭的晃在车窗上，也晃乱了陆晨沉静已久的心绪。枝头缀满细碎的淡紫色梧桐花，簌簌随风飘落，洋洋洒洒落了一地，温柔的不像话。陆晨的目光无意识地追随着那些飘落的花瓣，心底泛起一阵绵长的酸涩。他记得年少时偶然看到过的花语，梧桐花寓意着孤独与绵长的思念。这10年，这座城市的梧桐岁岁开花，年年叶落。他日日穿梭在梧桐树下，日日与晚风、落花为伴，也日日与无人知晓的思念纠缠。这份深埋心底的情愫，不敢言说，无处安放，只能日复一日地藏在心底，熬过一个又一个春夏秋冬。无人知晓，这个看似麻木谋生的出租车司机，心底藏着一场横跨10年的暗恋与等待。车子缓缓减速，驶入机场航站楼的洛克区。这里永远是人潮最汹涌的地方，人声鼎沸，脚步匆匆，拖着各色行李箱的旅人穿梭往来，有人奔赴归家的温暖，有人奔赴未知的远方。每个人的脸上都裹挟着长途奔波的疲惫，眼底却或多或少藏着重逢的期许，相聚的欢喜，或是别离的怅然。陆晨稳稳将车停在待客区，抬手微挑了一下车内后视镜，镜子里映出一张沉稳清冷的脸，眉眼依旧深邃，却没了年少时的桀骜与鲜活，眼底沉淀着岁月打磨的沧桑与平淡。他早已习惯了这样日复一日的重复生活，日出出车，日暮收工，风雨无阻，四季不休。他见过这座城市凌晨4点的薄雾，熬过深夜无人的空街，接送过形形色色的陌生乘客，听过无数人的悲欢离合，人间百态。有人在车上低声倾诉爱意，有人默默擦拭离别泪水，有人满心欢喜奔赴团圆，有人满心失意独自远行。世间万般情绪，他悉数看遍，却始终走不出自己心底的那一场执念。平淡的日子日复一日，波澜不惊，他一度以为自己的余生都会这般在奔波与孤寂中一成不变地走下去，直到岁月尽头，直到一道清浅窈窕的身影缓缓穿过人流，一步步走到他的车旁，
猝不及防地撞碎了他10年的沉寂岁月。女人身着一袭简约素雅的白色长裙，裙摆轻盈垂落，衬得身姿挺拔窈窕。乌黑柔顺的长发松松披在肩头，几缕碎发贴在白皙的脖前旁，温柔又缱绻。午后温柔的日光落在她的侧脸，勾勒出精致柔和的下颌线条，眉眼清澈温婉，气质干净疏离。比起10年前青涩懵懂的少女模样，如今的她褪去了稚气，多了岁月沉淀的从容、温柔与大气。可那双眼睛依旧清澈明亮，藏着世间最干净的温柔，是她刻在心底从未遗忘的模样。她身上萦绕着一缕淡淡的清冷花香，清淡悠远，熟悉的深入骨髓，瞬间击穿了她层层伪装的平静，在她沉寂10年的心底掀起滔天巨浪。陆晨的呼吸骤然停滞，胸腔里的心脏骤然失控，剧烈地撞击着胸腔，沉闷滚烫，带着失控的慌乱与狂喜。指尖控制不住的微微颤抖，连带着握着方向盘的力道骤然加重。是他，是苏婉，纵使时隔整整10年，纵使岁月更迭，人事变迁，纵使人海茫茫，世事匆匆，他依旧能在第一时间一眼认出他。刻在骨髓里，融进血脉中的人，从来不需要刻意辨认，也无需刻意铭记，早已成为本能，岁岁年年无法磨灭。苏婉丝毫没有迟疑，抬手轻轻拉开后座车门，微微弯腰坐进车内。车厢内瞬间涌入一缕清冷温柔的香气，取代了原本车内淡淡的烟火气息。她的声音轻柔温婉，带着一丝长途飞行后的浅浅疲惫，软糯依旧，和10年前萦绕在她耳边的声音分毫不差。师傅，麻烦去梧桐巷。熟悉的语调，熟悉的温柔，瞬间击穿了陆晨所有的伪装。无数尘封的回忆争先恐后的涌上心头，密密麻麻堵在胸口，让他几乎窒息。他死死攥紧方向盘，指节泛白，手臂紧绷，全身的神经都处于高度紧绷的状态。他不敢转头，不敢侧视，甚至不敢大口呼吸，只能僵硬地目视前方，强迫自己维持着一个陌生司机该有的平静与疏离。喉咙微微发紧，声音压得极低，带着一丝难以掩饰的沙哑颤抖，轻轻吐出一个字：好。简简单单一个字，却耗尽了他全身所有的力气。车子缓缓启动，平稳汇入主干道的车流，慢慢驶离喧嚣的机场。密闭的车厢隔绝了外界的喧嚣，将两人笼罩在一方狭小又凝滞的空间里。空气仿佛瞬间凝固，缓慢的让人窒息。陆晨的大脑一片空白，万千思绪翻涌交织，10年的过往，10年的思念，10年的遗憾，如同潮水般汹涌袭来，彻底将他淹没。那些被他刻意尘封在岁月深处的青春碎片，在此刻尽数苏醒，清晰如初。10年前的盛夏，也是这般燥热的天气，也是这般漫天盛放的梧桐花。17岁的他们，是青春里最纯粹热烈的模样。那时的陆晨，是全校耀眼的存在，成绩名列前茅，眉眼桀骜张扬，身姿挺拔，眼底藏着少年人独有的热烈与坦荡，是无数女生悄悄心动的少年。而苏婉是安静温柔的邻家少女，她性格软糯，眉眼弯弯，待人温柔，性子纯粹干净，不爱张扬，却凭着一身清雅温柔的气质，成为了所有人心中不可替代的白月光。少年的心动，热烈直白，坦荡纯粹，毫无遮掩。
陆晨从遇见苏婉的第一眼起，心底便悄悄落了种子。他会在每天傍晚的梧桐树下准时等候他放学，会省下自己1周的零花钱，只为买下他最爱的草莓甜品，会在晚风轻轻吹拂的傍晚，趁着四下无人，悄悄牵起他柔软的小手，会在路灯斑驳的光影里，认认真真的许诺，要陪他岁岁年年，不离不弃。苏婉也从未辜负他的热烈，他会红着脸回应他的温柔，会小心翼翼接住他所有的偏爱与真诚，会在梧桐树下和他并肩而立，眼底盛满星光，满心满眼，从头到尾只有他一个人。年少的爱意，干净的不含一丝杂质，那时的他们天真的以为，一腔赤诚可以抵过岁月漫长，满心欢喜可以跨过所有阻碍，彼此认定便是余生岁岁年年。放学后的梧桐小道，街边的小吃摊，傍晚的晚风，昏黄的路灯，每一处角落都藏着他们细碎又甜蜜的青春回忆。可年少的爱意最是脆弱，热烈滚烫，却不堪一击。苏婉出身优渥，是苏家精心呵护长大的千金小姐，自小衣食无忧，前路早已被家人规划得妥妥当当，未来光明坦荡，前路一片璀璨。而彼时的陆晨，家境普通，父母都是勤恳谋生的普通人，他一无所有，没有背景，没有家底，唯有一腔年少孤勇和满腔赤诚。悬殊的家境差距，从一开始就为这段青涩的爱恋埋下了遗憾的伏笔。他们小心翼翼守护着这段隐秘又热烈的爱恋，避开所有人的目光，偷偷相爱。可纸终究包不住火，这段青涩的恋情最终还是被苏婉的父亲察觉。苏父强势、冷静且极度现实，在他的眼里，彼时一无所有的陆晨根本没有资格站在自己的女儿身边，他绝不允许自己精心培养多年的女儿被一段不对等的感情耽误前程。那一天的画面，时隔10年，依旧清晰地刻在陆晨的脑海里，每一个细节都历历在目，从未有半分模糊。豪华宽敞的苏家客厅，装修精致，氛围却压抑得让人喘不过气。冷气开得很足，却驱散不了陆晨心底的燥热与慌乱。苏父端坐在沙发上，神色冷峻，眉眼间满是不容置喙的强势，语气冰冷决绝，没有丝毫商量的余地。陆晨，我不管你和阿婉现在是什么关系，从今天起，你们必须分手。你们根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继续纠缠下去，只会耽误他的前程，毁了他的未来。18岁的陆晨，一身少年傲骨，满心不甘与执拗，即便在绝对的现实差距面前满心慌乱，却依旧不肯低头。他攥紧双拳，指节泛白，眼眶通红，带着少年人最纯粹的执拗与真诚，奋力辩解。叔叔，我是真心喜欢阿婉，我会好好努力，我一定会出人头地，以后一定能给她最好的生活，绝不会耽误她。可彼时，苍白无力的承诺，在冰冷残酷的现实面前，显得格外渺小又可笑。空口无凭的期许，在优渥的苏家面前，没有丝毫分量。苏婉的父亲只是冷冷地瞥着他，眼神里带着一丝无奈又笃定的漠然。你现在能给他什么？你一无所有，凭什么许诺他的未来？我已经安排好了，下周阿婉就出国留学，从此以后，你们不要再有任何联系，彻底断干净。一句话，彻底击碎了少年所有的骄傲与期许。那一天之后，他们所有的甜蜜、期许
约定，尽数轰然崩塌，碎得彻底。苏婉被家人彻底看管起来，手机、社交账号全部被管控，彻底断绝了和陆晨的所有联系。他年纪尚小，无力反抗强势的家人，来不及和陆晨好好告别，来不及解释半句缘由，甚至来不及见他最后一面，就被家人逼着登上了远赴异国的航班，仓促离开这座满是青春与爱恋的城市。那段时间是陆晨人生中最灰暗荒芜的日子，他疯了一样四处寻找苏婉，跑遍了他们曾经并肩走过的每一条小路，走遍了他们一起去过的每一个角落，日复一日守在苏家楼下，从日出等到日落，却再也没能见到那个熟悉的身影。他无数次拨打那个烂熟于心的号码，听筒里永远只有冰冷机械的空号提示。他发了无数条长篇消息，倾诉满心的思念与担忧，最终全部石沉大海，杳无音信。后来他才从旁人口中得知，是苏父彻底注销了苏婉所有的联系方式，斩断了他们之间仅存的所有牵绊。一夜之间，山海相隔，国界相望，两个曾经朝夕相伴，满心皆是彼此的少年少女，彻底断了所有交集，隔着遥遥万里的距离，一别便是整整10年。年少最热烈纯粹的爱恋，就这样仓促落幕，没有告别，没有解释，没有结局，只剩无尽的遗憾、不甘与绵长的思念，缠绕了陆晨整整10年光阴。这10年里，他拼尽全力努力生活，却终究归于平凡。没有惊天动地的成就，没有光鲜亮丽的人生，只是日复一日靠着开出租车谋生，在烟火市井里挣扎浮沉。曾经耀眼的少年，终究被生活磨平所有棱角，沦为人海中最普通的普通人。轻柔的女声忽然在静谧的车厢内响起，轻轻打断了陆晨纷乱沉沦的回忆，将他拉回现实。师傅，你开出租车多久了？苏婉的声音轻柔平淡，听不出太多情绪，像是随口而起的闲聊，松弛又淡然。他安静地靠在后座，目光透过车窗，静静望着窗外飞速倒退的街景，侧脸恬静温柔，安静的仿佛与周遭的世界隔绝开来。陆晨压下心底翻涌的惊涛骇浪，竭力让自己的语气平淡无波，维持着陌生司机该有的疏离与淡漠。好几年了，他不敢多言，不敢流露半分异样，生怕被他察觉分毫心绪。10年光阴流转，他早已不是当年那个意气风发、前途可期的少年。如今的他平凡普通，碌碌无为，只是一个为生计奔波的底层从业者。可苏婉不一样，他远赴海外留学，历经10年沉淀，气质愈发温婉从容，眉眼间尽是岁月滋养出的通透与大气，定然早已拥有了光鲜顺遂的人生，站在他遥不可及的高度。10年前的家境差距，10年后的人生鸿沟，让原本就不对等的两人距离愈发遥远。浓烈的自卑悄然席卷了陆晨的全身，让他下意识的想要退缩，想要逃避。他甚至私心期盼着，他从来没有认出自己，就这样把他当成一个普通的陌生司机，一程过后各自陌路，两两相望。他宁愿永远做他生命里的陌生人，也不愿让他看见自己如今平庸狼狈的模样。苏婉轻轻颔首，没有继续追问，车厢再次陷入静谧，只有车轮碾过路面的轻微声响，单调又重复。沉默片刻，他再次缓缓开口，语调轻柔缓慢，裹挟着淡淡的怅然与温柔，像是喃喃自语，
又像是刻意说给前方的人听，我离开这座城市整整10年了。这句话轻飘飘的，却像一块重石，狠狠砸在陆晨的心上，心口骤然酸涩发胀，密密麻麻的疼痛感蔓延至四肢百骸，让他浑身发紧。10年前，我在这里遇见一个少年，也是在这里认认真真的喜欢上了他。苏婉的声音轻轻浅浅，温柔的语调里藏着隐忍了10年的深情与遗憾。那时候我们年纪太小，懵懂天真，不懂世俗利弊，不懂现实阻碍，只知道满心满眼都是彼此。那时候的日子很简单，梧桐树下的晚风，校门口的路灯，街边热气腾腾的小摊贩，每一处风景都是我们最珍贵的回忆。陆晨的喉咙瞬间紧绷发紧，酸涩感直直冲上眼眶，眼底不受控制的泛起湿热。他死死盯着前方平整的路面，目光凝滞，不敢回头，不敢出声，只能安静的听着他娓娓道来，听他诉说着独属于他们2人无人知晓的青春过往。他那时候真的很耀眼，干净热烈，真诚坦荡，把所有的温柔和偏爱都给了我。记得我不爱吃甜食，却唯独偏爱草莓味的东西，他就次次记得。我晚自习怕黑，他就每天准时等我放学，一路送我到家门口。我偶尔闹小脾气，他永远耐心包容，从不和我争执。苏婉的语气缓缓放缓，带着浅浅的怀念。那时候我真的以为我们会有很长很长的未来，以为只要彼此坚定，就能熬过所有阻碍，走到岁岁年年。他轻轻顿了顿，语气染上一层无奈的怅惘，藏着10年的不甘与惋惜。可我们最后还是分开了，不是因为不爱了，从来都不是，只是那时候的我们太年轻，太无力，抵不过世俗的偏见，抵不过家人的强硬阻拦。我甚至来不及和他好好说一句再见，来不及解释我的身不由己，就被迫离开了这座装满我们所有回忆的城市。10年积压在心底的委屈、思念与遗憾，在这一刻尽数翻涌而出。陆晨鼻尖发酸，眼眶通红，隐忍多年的情绪濒临崩塌。他执念了10年，遗憾了10年的感情，从来都不是他一个人的独角戏。原来他也记得，原来他也不舍，原来他也遗憾，原来这10年他也从未放下。我在国外的这10年，没有一天真正忘记过他。苏婉的声音很轻，字字句句却清晰地落进陆晨的心底，震得他心口发麻。异国他乡的日子很孤单，无数个深夜，我都会翻出我们以前的合照，一遍遍看着照片里的我们，想念从前的点点滴滴。我每年都会鼓起勇气，拨打一次那个熟记于心的号码，可每一次都是冰冷的空号提示。我常常在想，他是不是早就放下了？是不是早就忘了年少时的约定？是不是已经遇见了新的人，开始了新的生活？我无数次自我安慰，告诉自己该放下了。可10年光阴流转，我心底的那个位置从来没有空过，从来没有别人，自始至终都是他一个人。陆晨的呼吸彻底紊乱，胸腔又酸又胀，情绪几乎彻底失控。这10年，他无数次幻想重逢的场景，却从未知晓，远在异国的他，也在一次次尝试联系他，也在思念与失望中煎熬。原来他们的错过，从来都不是单方面的放手，从来都不是谁的背叛与遗忘，只是年少身不由己的无奈，是现实硬生生拆散的遗憾。他心底有千万句话想要脱口而出，
想要告诉他，他从来没有忘记，从来没有放下。这10年，他一直在等他，一直在原地守候，从未离开。可浓烈的自卑死死困住了他，让他寸步难行，不敢言语。如今平凡平庸的自己，拿什么去重拾当年的爱恋？拿什么给光鲜耀眼的他一个安稳未来？年少的差距从未消失，岁月反而让两人的距离愈发悬殊。车子缓缓驶入梧桐巷，这条承载了他们所有青春记忆的小巷，10年光阴流转，依旧未曾改变分毫。道路两侧的梧桐树，枝叶交错相拥，遮天蔽日。漫天淡紫色的梧桐花，随风簌簌飘落，温柔缱绻，浪漫依旧，和10年前他们记忆里的模样一模一样。这里是他们放学必走的小路，是他们偷偷牵手散步的地方，是他们在晚风下许下余生诺言的角落，藏着两人最纯粹、最滚烫、最无可替代的青春记忆。时光在这里仿佛静止，所有的岁月变迁都未曾撼动这里的分毫温柔。车速缓缓放缓，车轮匀速滑行，距离终点越来越近。这场短暂又漫长的车程即将抵达尽头。就在这时，后座温柔的女声再次响起，褪去了方才的怅然与温柔，多了几分笃定、清晰与坚定，轻轻戳破了这一路的沉默伪装，击碎了他所有的自欺欺人。陆晨，熟悉的名字，熟悉的语调，轻轻落在耳畔，清晰又笃定，带着10年未改的温柔。陆晨的身体骤然彻底僵住，浑身血液仿佛瞬间凝固，四肢百骸尽数僵硬。他维持着握方向盘的姿势，一动不动，如同雕塑一般，伪装了整整一路的平静、疏离与淡然，在这一刻彻底轰然破碎，荡然无存。我早就认出你了。苏婉缓缓抬眸，清澈温柔的目光静静落在他挺拔却落寞的背影上，眼底氤氲着细碎温热的泪光，温柔又坚定。从我上车的那一刻，我就知道是你，一直都是你。从来没有什么久别不识，也没有什么岁月陌生。10年光阴可以改变人的容貌，沉淀人的气质，磨平人的性格，却永远改不掉刻在心底的熟悉。他的背影，他的气息，他沉默紧绷的模样，是他记了整整10年的模样，刻骨铭心，分毫未忘。他一路假装陌生，一路轻声诉说心事，不是看不穿他笨拙的伪装，只是想慢慢告诉他所有的心意，想让他知道，这10年他同样思念，同样遗憾，同样从未放下，同样在无人的角落默默守候着这场无果的爱恋。陆晨紧绷了一路的神经彻底断裂，所有的隐忍、克制、伪装尽数崩塌。他缓缓松动僵硬的身体，一点点转过头，望向后座心心念念的女孩。午后温柔的日光透过车窗，轻轻落在苏婉的脸上，柔和了她的眉眼，明媚动人，一如10年前那个盛夏，那个惊艳了她整个青春的少女。她眼底含着浅浅的泪光，目光清澈又执着，静静凝望着他，藏着跨越10年的思念、期许与温柔。四目相对的瞬间，所有的沉默、隐忍、遗憾、思念、不甘尽数汹涌爆发。10年积压的情绪彻底冲破桎梏，席卷了两人。陆晨的喉咙剧烈哽咽，眼眶通红，温热的诗意彻底蔓延开来，模糊了视线。10年的漫长等待，10年的孤自执念，10年的朝思暮想与辗转反侧，在这一刻终于迎来了迟来的重逢。
他定定地看着眼前的女孩，声音沙哑颤抖，裹挟着压抑了整整10年的深情与酸涩，一字一顿，缓慢又郑重地道出那句迟到了10年的告白。好久不见，阿婉。简简单单4个字，寥寥4字，却耗尽了他整整10年的光阴，藏着他3600多个日夜的孤独、思念与等待。话音落下的瞬间，苏婉眼底强忍已久的泪水终于再也忍不住，簌簌滚落，无声地划过白皙的脸颊，温柔又滚烫。出租车稳稳停靠在繁茂的梧桐树下，漫天梧桐花簌簌飘落，轻轻落在车顶、车窗、肩头，温柔地包裹着久别重逢的2人。微风轻轻拂过，带着梧桐花的清香，吹散了10年的孤寂与遗憾。10年孤独守候，10年岁岁思念，终得一场久别重逢。梧桐花落满肩头，岁月温柔如初，历经世事浮沉，故人依旧是心底最初的模样。所有来不及告别的遗憾，所有无处安放的思念，所有遥遥无期的等待，在此刻尽数圆满。跨越山海，熬过岁月，穿过10年光阴，他们终于再次相遇。这一次，不惧世俗差距，不畏前路风雨，褪去年少懵懂，带着成熟与坚定，紧紧抓住彼此。往后余生，山河辽阔，岁月温柔，历经万般波折，他们再也不会放开彼此的手。